观义脉，唐，白居易。田家少闲月，五月人倍忙。夜来南风起，小麦覆陇黄。妇姑荷丹时，同稚携壶浆。相随向田去，丁壮在南冈。足蒸暑土气，背灼炎天光。力尽不知热，但惜夏日长。妇有贫妇人，抱子在其旁。右手秉一岁，左臂悬臂筐。听其相顾言，闻者未悲伤。家田输税尽，使此充饥肠。今我何功德，曾不事农桑。粒粟三百担，岁宴有余粮。念此思自愧，近日不能忘。